大家好，我是阿忠，粽叶飘香，团圆安康，祝大家平安喜乐，幸福好事接踵而来。今天我们为大家分享一款粽子的包制方法。学会了这种方法，包出来的粽子不漏米，香甜软糯，而且非常的好吃，操作起来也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喜欢的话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一拳三连求关注。首先我们准备适量的糯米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我们给它淘洗一下，把里面的杂质给它淘出来。做粽子我们选用圆糯米或者长糯米都可以。好，洗干净之后我们控除水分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放入几颗红枣一起泡发。现在天气比较暖和，我们泡4个小时左右就可以了。如果天冷的话，我们可以头天晚上泡，第二天用。另外我们可以再配一点辅料，根据个人的口味，想吃什么泡什么。我们准备一点花生、红豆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我们给它泡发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我们放在一边备用。也可以准备适量的绿豆，加入适量的清水进行泡发。接下来我们静锅上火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我们把买回来的粽叶给它煮一下，这能更好的消毒杀菌，又能清除农药残留。然后我们撒入少许的食用碱，食用碱能起到软化粽叶的作用，也能起到消毒杀菌的作用。而且加过水的粽叶煮出来之后颜色翠绿不变色。好，煮个1分钟之后我们捞出，放入冷水中给它过凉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我们放在一边备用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糯米泡好了。怎样来判断糯米泡好没泡好？我们捞出来一点糯米，然后用手捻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一捻都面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把我们泡好的花生、玉米、赤小豆都给它倒进来，给它炒拌均匀，这样包起来更加的方便，更加的均匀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包粽子。我们准备2个粽叶，一个正面一个光面，然后我们给它遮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把糯米给它放进来，红枣给它放进去一个，各式各样的辅料都给它加进去一点。包的时候不要包得太紧，包得太紧的话，我们煮出来的粽子有点发硬，不够软糯。然后里边我们再加入2块冰糖。好，糯米放好之后，我们给它压一下，轻轻的压好之后，我把粽叶给它折过来，用手轻轻的压一下，把多余的拧一下折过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取一个专用的棉线绳，我们给它缠起来，从一头轻轻的给它缠。好，缠好之后，我们再给它绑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这一个4角粽就包制完成。大家在缠绳的时候记着不要缠得太紧，太紧实了，我们煮出来的粽子都是梗的，不够软糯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所有的粽子都这样包就可以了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所有的粽子包好了，各个4角粽非常的漂亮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放入锅中。好，均匀的给它码放在锅中之后，然后我们再点入少许的食用碱，加入少许的食用碱，我们蒸出来的粽子更加的软糯香甜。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一定要多一点，水多也是使粽子软糯的一种必要条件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开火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烧开，小火煮40分钟左右。粽子煮好了，打开看一下，哇，真是太香了，满满的糯米的香味啊！我们这样包出来的粽子一点都不漏米，而且非常的柔软，非常的软糯。大家看一下，包的时候我们千万不要包得太实在了，太实在的话，蒸出来的粽子一点都不够软糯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粽子非常的软糯。好，我们把它剪出来。好，我们粽子全部盛出来了，大家看一下。平常我们闲的时候可以一次性多包出来一点粽子，然后冷凉之后放入冰箱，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拿出来，非常的简单，也非常的方便。平常我们可以做早餐，也可以做零食，
都是非常简单方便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打开让大家看一下，看这个糯米非常的软糯，我替大家尝一下。老铁看一下这个粽子，软糯香甜，非常的好吃啊，比外边买的都要好吃。我们包的还有一个绿豆粽，然后打开让大家看一下。哇，老铁看一下，太香了。看看这个糯米非常的软糯，满满的都是绿豆的清香味，非常的好吃。这样包出来的粽子一点都不漏米，而且个个完整，非常的好看。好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视频制作不易，各位好朋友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帮忙点赞、转发、收藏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